1、2、1、2、1、2、1。好了，站好，我们试试看，慢慢往前走。抬完的时候放前面哦。好了，我到后面扶着你，1，放前面，2，对，脚不能越来越小。就当做在草地上走一样，脚太小了，左边脚步大一点。好，对，来这，很好。左稳再走下一步。